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首先，準備好你的工具，包括一個十字螺絲刀和一個新的 HPNV 電池。確保你的電腦已經完全關閉，並拔掉電源線。接下來，翻轉你的筆記本電腦，找到底部的螺絲，使用螺絲刀將螺絲取下，然後小心地撬開底部蓋板。這個過程可能需要一些力氣，但要小心，以免損壞塑料卡扣。當底部蓋板打開後，你會看到電池的位置，找到電池連接的插頭，小心地將它拔出，然後找到固定電池的螺絲，使用螺絲刀將它們取出。現在你可以輕鬆取出舊電池，然後將新的電池放入，確保它穩固地放置在正確的位置，並重新連接插頭。接下來，將固定電池的螺絲重新安裝好，確保它們緊固。然後將底部蓋板重新放回去，然後把螺絲固定好。這樣就完成了電池的更換。如果你對更換電池嘅過程感到不太自信，我哋提供免費的電腦診斷服務，可以幫你檢查問題所在，確保你嘅設備運行正常。另外，我哋亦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將電腦交給專業技術人員維修。在維修之前，我哋會提供詳細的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維修費用，無需擔心隱藏費用。最後，重新開啟你的 HPNV， 檢查電池是否正常運作。希望這個影片可以幫助到你，讓你了解如何簡單地更換電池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